YouTube 推出先进 AI 工具，妥善监控 Deepfake 内容。YouTube 宣布了一项令人振奋的举措，将推出一款全新的人工智慧 AI 工具，专门用于侦测和识别 Deepfake 视频，旨在提升平台上内容的真实性与透明度。随着 Deepfake 技术的迅速发展，许多用户担心其影响力可能导致错误资讯的传播。YouTube 理解此问题的严重性，因此投入资源开发这项 AI 工具，旨在为创作者和观众提供一个更加安全的环境。这款新工具将利用机器学习算法分析视频内容中的各种元素，从而轻松识别潜在的数位操控迹象。此举不仅保护了用户，还将加强 YouTube 作为一个可信赖内容平台的地位。YouTube 首席技术官表示，我们致力于保持用户对平台的信任，这项 AI 工具是我们努力的一部分，